你好，我们主机拿到手之后呢，把这个主机从袋子里拿开，拿开之后它应该是一开始是立起来的，这样的话呢不方便我们安装显卡，所以我们需要把它放倒。有4颗螺丝，这边有2颗，同理另外一侧有2颗，这样给它拧下来就好。拧下来之后呢，轻轻的把这个玻璃拿开，找一个安全的地方放好。移开以后，找一个10字螺丝刀啊，把这个位置和这个位置的2颗螺丝给拧开。好，然后我们这个时候拿到显卡，哎，显卡呢，我们把金手指的保护套这边取下啊，露出这个金手指，然后金手指插在哪里呢？这里，这个啊，就把它这样对准。对，你可以看到这边，哎，正好就卡进去。对，然后这边外面是这样的，这个2个齿是藏在机箱和这个主板中间的缝里的啊。我把这个举起来，好，这样就算插好了。插好了以后呢，把这2颗螺丝啊。这2颗螺丝再拧在这2个位置，给它固定好就好了。最后一步，拿起这根线啊，对准这个接口，这么怼上去，插好，然后插到底，它不动了就 OK 了。好，没有问题。好嘞，第2段呢是我们这个水冷和这根线的加固，就是您可以看到。我们特地用这个黑色的这个扎带给雕了一下，您可以拿一个任意的剪刀，哎，把这根剪开啊，然后这根就可以取下来了。然后这边水冷是这样，这边有一个塑料的卡扣，你可以把它打开啊，打开，好，打开，取下这个卡扣放一边。然后把这个水冷，哎，对，这样转到这个方向，这个水冷就 OK 了，就安装 OK 了。好，我们只是因为打包方便啊，我们给它转一个方向 ，OK。